好，我们讲一个例子，打开这个 PR2020，新建一个项目，起个名字叫立体相片，点确定，编一个序列，在这个项目窗口里面点这个新建项，选择序列。我们一般默认这个 ABC Intro 100，这个起个名字，这边起个名字，相片嘛，然后点确定。在这个项目窗口里，我们双击导过来一张图片，找一张照片，在这个把这照片拿过来，把它拖到序列的时间线上，默认长度是5秒钟。点着键盘的等号键，给它放大，给它稍微拖长一点。它这个照片比较大，缩小一点，在序列窗口里选中它。这边会出现一个效果控件，可以给它缩小一点点，给它变得小一点。对，小一点，位置不用调就行。可以给它稍微旋转一点，这个箭头点一下，稍微旋转一下，15度吧。如果是想移动位置的话，双击它，它有这几个控制点可以挪动它。我们现在给它做出一个立体的效果来。如果是照片拍的稍微大一点的，需要有一剪裁。怎么剪裁呢？我们就在这个效果这个地方，就这个项目窗口里面有一个效果，效果里面有一个视频效果，这里边有一个工具，就可以对它进行剪裁。有一个方法，这里边那个工具可能比较多，可以在这个位置搜索。比方说我们搜剪裁那个效果工具，点剪裁，没找到，裁剪就找到了。这个裁剪这个工具在视频效果里面找出来，然后我们想对这个照片施加这个裁剪效果，就直接拖动它，拖到这个片段素材上，就可以对它进行剪裁。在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看到裁剪，对它进行裁的话，左侧拿那个鼠标左键摁着不动，可以拖动它，它就会对左侧进行裁剪。比方说我们拖动它，你看就可以对它进行裁剪。顶部它可以往下挪，对它进行裁剪。右侧同样的可以挪动它，底部也可以进行裁剪。我给它加一个立体的效果，搜一个斜角边，斜角，找一个后斜角边拖过来看一看，就是那种立体感就出来了。在这可以看到它那个后斜角边，调整一下它的那个厚度，厚度是可以调整的，拖动它就能调整，调整0.10，这个就比较好看一点。这个就是光泽的颜色，可以调成白色或者其他颜色，比方我们调整成那个红色，点确定，发白。光泽的强度这也可以调整，拖动它会稍微强一点，但这边就对比比较强烈，这边是白，这边是黑的，还是0.5吧，就一半一半就行。这就是立体感的效果。我给它加一个背景，项目窗口里面点它，鼠标左键点一个颜色周照，它的大小就是咱们设定这个序列的属性的大小，1920×2080，点确定。选一个颜色，我们选灰色，点确定。起个名字叫灰色，点确定。拖到这个照片的下面，把它放到第2轨道，把这个放到第1轨道，它是在它的下面当一背景，你看过来了。这样看着那个立体感就更强烈一点。给这个灰色背景加一些效果，加一个杂色的效果，在效果里面搜杂色，杂色 HLS， 拖到这个灰色背景上，然后在左边这个窗口就能看到，我们可以调整杂色，像那个水泥墙壁一样。我们再搜一个效果，在这个效果窗口里面搜棋盘，就是在这个视频效果生成里面有一棋盘效果，我们拖到这个灰色背景，然后它会出现这样的棋盘。在这个地方可以找到这个棋盘大小依据、宽度划块，选一个觉得合适的边角点、宽度高的划块，选这个边角点。边角这个地方可以稍微挪一挪，
颜色可以改成那个再灰一点，决定稍微灰一点，显得这个照片比较亮。不透明度、混合模式都可以给它调。混合模式给它改成相加，它跟下边那个做那个杂色背景混合在一起，再给它加一个四色渐变，四色渐变。找到这个效果之后，把它拖到背景上，它就会变成这样一个颜色，这样一个彩色的一个结果。再调整颜色的数据，在这个位置四色渐变的一个效果控制，这颜色可以调整哦。然后点的位置也可以调整，混合给它改小一点，改成50%。抖动，混合模式给它改成绿色。这个四色渐变加上那个混合模式，给它改成了这样的效果。如果是这个照片不够亮的话，我可以加一个那个亮度的一个色阶的效果，加到这上面那个照片上，色阶给它挪过来，在这个位置我们找色阶，可以给它做一个调整。你看，这可以调整它的那个对比度，这个可以调整亮度，输出黑色阶，这个对它亮度可以稍加调整。这就是我们做了一个简单的一个立体照片。当然，用这种方法也可以做好几张啊，1、2、3做好几张。我们可以用它作为动画，说一简单的吧。选中这个照片，回到我们这个运动。位置可以不动它，用缩放吧，简单缩放就行。加上这个秒表，点一下之后，相当于在第一那个建一个关键帧，这个时候给它改成0，缩放是0，不用跑到尾部，给它出现的快一点，给它出现在第10帧左右吧，给它改成50%。这是一个简单的一个视频动画就出来了，它是我们做好那个立体效果出来了。它如果是出的慢的话，可以挪动的，这个关键帧是可以挪动的，可以挪动的稍微近一点，距离短一点，它的速度就快一点。走，就是我们简单做了一个视频动画。接着讲这个小工具，这个工具是一个剃刀工具。这个剃刀工具，你选择哪个轨道，可以切哪个轨道。如果是点的 Shift 的话，点的 Shift，把它换成英文状态，点 Shift， 一点的话。这个好几个轨道，它可以都统一给它切分开了。Ctrl+K 是比较方便的。Ctrl+K 是你选中哪个轨道，它就切分那个轨道。你看这个是 V1 轨道，它是被点蓝的，然后你点的 Ctrl+K， 它就会把这个 V1 轨道给切分开了。然后如果是把这个轨道也选中，我们点一点 Ctrl+K 试一下，它把两个都切分开了。还有一种方法就是你选中。点着它，把它选中它，然后Ctrl+K 切分开了。这时候我们点Ctrl+K 是切分 V1 点蓝的。如果是你点中它，选中它，点Ctrl+K 只切割你选中那个素材片段。这就是那个剃刀工具。把这个删掉，再来一个视频，双击，再来一个视频片段，这个导过来，我们双击它。它可以在那个原监视器窗口打开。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拖动它看咯。这个时候我们点一个那个入点，点它，点一个出点。这个片段我们如果是想把它移到这个我们的时间轴轨道上，这个时候我们点它，这个是插入，它就直接插入过来了。这个地方我们需要插一个画面，我们可以这边找一素材，可以挪动的，点出点，点入点。然后我们想把这一段视频和音频给它插入过来，我们可以点它，它就直接插入到这个位置了，就是插入到这个时间指示线这个位置了。Ctrl+再恢复一下，这时候我们如果点它呢，它就会覆盖掉。点它，你看它把这东西给挤没了，这就是覆盖和插入。插入它就是在这个地方直接插过来了，覆盖它就把这个地方给替换掉了，覆盖了。提升和提取编辑我们讲一讲。这个画面给它放大一点点，点适合。这个画面我们点一个入点，点它，这个标记入点，标记出点。这一段那个视频素材我们不想要了，我们可以点提升，这个地方有一提升，提升就是把它删掉了，这个空白地方会留下来，这就提升了，这就是所谓的提升。这个是一个提取，我们可以试一下，作为入点，作为出点。这时候我们点提取，
它后边就会跟上来，这就是提升和提取的一个区别。比方说我们这个入点出点我们设定好了，我们想删掉它，就直接点 delete， 它就直接是一个提取的功能。点着刚才加热恢复一下，这时候我们点 Shift delete， 它就是一个提取的一个功能，用那个键盘的快捷键来点这个，效率会高一些。这就是提升编辑和提取编辑。视频和音频它是一体的，它是连接在一起的。点右键，这边有一个取消链接，取消链接就是音频和视频的分开了，就是我们可以单独的进行编辑，这就是取消链接。想给它合在一起的话怎么办呢？两个都选中它，这样一拖就选中它了。点右键，这边有一个链接，连在一起了。这时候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正13，这边有负13，那说明这个视频和音频它们之间是错位的，有13帧的错位。这个时候我们如果想帮它一一对应的话，就刚加热恢复一下，或者是给它取消链接，这样可以拖动一下，给它比齐。这时候我们再选中它，点右键，点链接，错位就没有了。这就是链接和取消链接。取消链接就是把那个声音画面掰开了，如果是链接就把它们合在一起了。还有一个就是群组的概念，这3个我们可以给它建一群组，建一个编组。建一编组的话，它就是一个组了，不管点哪个，它就是一个组，可以统一移动它。如果是取消也简单的，你点中它，点右键，点一个取消编组，它就各是各的了。你看，它这个视频音频在一起，它这个是分着的，视频音频是分着的。如果你想把它合在一起的话，你选中它，点右键，直接选全链接，音频和视频就在一起了。点 Shift 选中这两个素材，点它，然后我们想把它链接，可以试一下，点右键，点链接，就它们之间变成一体了。但是这边有一红的数字，也能看出它们之间错位的。看下来恢复一下喽，建一个那个倒计时吧，我们在这儿可以点，在项目窗口里面点这个新建项，这里边有一个通用倒计时片头，就是我们经常用的东西。它这个设置跟咱们这个序列设置是一致的，我们就点击确定，就是出现了一个倒计时的片头的一个设置。这个颜色可以改呀，这颜色可以改成彩色的，改成红色的，然后呢也改成红色的。背景色灰色可以不动它，然后线条颜色可以给它改一个其他的颜色。目标颜色，目标就是2个圈吧，然后设成绿的，变成绿的了。然后出点时有提示音，这是滴滴滴有那种声音，倒数2秒有提示音，在每秒都响提示音，这就是我们可以这样的设置。点确定，它就会出现在素材窗口里面，把它拖动到时间线上。我们看一看，就是我们做那个倒计时片头，到最后出现了这个提示音。我们再讲一点，这段素材我们直接把它插入进来，插入过来。讲一个小知识点，点这个项目窗口的一个新建项，找调整图层，它默认这个序列的一个设置，点确定。我们建了一个调整图层，把它拖到这个位置。它跟那个 PS 的调整图层有点相似啊，就是把一些效果施加到这个图层上，下边的那个轨道会跟着改变。再加一个这个吧，选中它，找空间，选不透明度，一半是这个图片。我们给这个调整图层施加一个效果，随便给它找一效果。意思我们在这个调整图层给它视频效果，选这个，把它抹掉。视频效果给它弄一个图像控制，找黑白，把它拖过来，拖到那个调整图层上面。可以看到下边2个轨道，2轨道和1轨道都变成黑白的了。然后可以这样，你看它上面的都变成黑白的了，然后过完这个它又恢复了彩色，这就是调整图层的一个作用。好了，下期我们继续，谢谢大家。